接下来我们要把变速线从变速把上面卸下来。这款变速把的话，这个盖子这边有一颗螺丝，把螺丝转下来，上面这个盖子它就可以打开。接下来你就可以看到变速线的头在这个地方。如果你看不到线的头的话，记得把你的变速变到第一速，使用小支的1字起子，这边稍微翘一下，这个头就可以出来。这样子就可以把整个变速线抽出来。接下来我们裁切外管，裁切需要的长度。一般变速需要2条外管，一条是连接后变，一条是前面连接变把。如果裁切出来的切口不是很平整的话，要把它拿到磨刀石上面把它磨平。接下来我们就把变速线穿回去。